来，快点！老板，今儿给这大红挑战点狠的啊！我买了点酸梨，今天啊，这个梨有多酸，朋友们？那个老板说，你要是能把这个酸梨给他吃进去，面无表情的话，他那个全场免单。哦，3个酸梨一口给吃了啊！看看我家大红有没有表情啊？这个梨老酸了，我特意尝试的啊。不少，掉一半，掉一半。大红你不怕酸吗？大红，3个梨一口闷了，朋友们啊！喜欢的给个双击，感谢支持啊！没啥表情了，我一瞅你这是酸甜苦辣啥都不怕呀！啊，吃完了，感谢支持。